朋友们，现在向我们走来的是第13届上海国际电影节的评委会的成员，让我们欢迎赵薇、王小帅，来自日本的 Mr. Yujiro Takita， 来自法国的 Leo 利奥卡拉克斯，来自美国的比尔古登泰格，来自以色列的阿莫斯吉泰，以及我们评委会主席吴宇森先生，欢迎各位。欢迎你们带来 Welcome， 请到我们当中。谢谢各位。谢谢。那么吴宇森导演，每次您都是作为导演来到我们的电影节，但这次您是评委会的主席，你有什么样的不一样的感受和我们分享？现在感觉的虽然是感觉的压力蛮大，但是我是还很兴奋的，我觉得很荣幸。那么尤其是在能够来到上海，一方面也可以有机会参观这个世博，让我见识很多。谢谢吴宇森导演。大家喜欢赵薇吗？作为评委和演员肯定是感觉不一样的，担任评委会的成员，赵薇有什么感受跟我们分享一下？我非常高兴也非常荣幸能够成为这次上海电影节的评委，然后我也希望尽我的力量能够和大家一起把好的电影介绍给大家。谢谢。好，谢谢美丽的赵薇。再次谢谢各位评委，辛苦了，谢谢。请各位评委来到我们右手边，请签上各位的名字，谢谢。谢谢，谢谢你们的辛勤的工作。也谢谢我们即将踏上红地毯的我们各位媒体人士，还有我们的吴宇森太太。是。好，接下来我们请吴宇森先生来介绍一下您的同事们，我们本届电影节的国际评委。 Now may we have Mr. Zhang Wu to introduce the members of the jury this year. 现在有请以色列导演阿莫斯吉泰。 Please welcome Mr. Amos Gitai.要有请比尔古登泰格。Mr. Bill Guttentag。美国导演。现在有请列奥卡拉克斯，法国导演。Mr. Leo Carax。现在有请龙田洋二郎，日本导演。Mr. Takita Yujiro。有请王小帅导演，中国导演。Mr. 王小帅。有请赵薇小姐。Miss 赵薇。大家看到赵薇是我们本届国际电影节国际评委当中的唯一的一位女性啊，她也是刚刚分享了做母亲的快乐，我们要给她献上一束鲜花，来代表电影节的全体的同仁，谢谢她今天能够特别光临我们的开幕式，谢谢。好，我们的各位评委都已经在我们的舞台上亮相，要谢谢你们在未来的9天当中要做出的辛勤的劳动，希望你们在上海能够有一个非常愉快的电影之旅，再次掌声送给我们的国际评委。好，谢谢你们，请入席。怎么样？很高兴来参加上海电影节。